这头蓝鲸不幸死亡，搁浅在台东海岸。由于它未成年，骨骼仍在生长且脆弱，加上多处骨骼断裂破碎，尽管修复工作困难重重，但众人仍全心贡献所长，因为这是台湾第一副蓝鲸骨骼标本。This decides the diameter。我觉得蛮感动的，因为大家不分彼此，因为我们来自不同的单位，所以为了这个蓝鲸的标本，大家都蛮认同，大家应该要把这个标本组合的最正确，然后组合的最完整。透过展示，让更多人知道这头蓝鲸的故事，唤醒保育海洋的心。